那我们来看这道题啊。首先我们来先看一下正常解法，就是使用我们的完全二叉树的节点数序号与它的层之间的一个公式。使用这个公式之后，我们分别代入 P 和 Q， 就可以得到两边的相等的式子，然后消去这个加一，我们就可以得到我们的 A 选项，这就是我们的一个答案。同样我们可以使用之前我所说的那个方法，就是通过一个满二叉树的节点之间的关系，然后推得这个公式，但是那个方法也是只是用来推出这个公式的，所以这个公式最好还是提前记住，如果没有记住可以用那个方法然后推出来这个公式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个应试的一个技巧，就是如何使用技巧排除法来做出来这道题。我们来看一下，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 B 选项，这个 B 选项是不是没有带我们的取底符号，也就是它现在就是让 log 2的 P 等于 log 2的 Q 呀。那么这个式子我们知道是不是一个单值函数，如果说你这个相等， P 和 Q 一定是相等的呀。那么也就是说，除非你 P 和 Q 两个节点的序号完全相等，否则说二者不在同一层，它的答案是这个意思。那么我们这个答案是不是肯定不对啊？因为你不可能只有节点的序号相等才能在同一层，对吧？所以说 B 选项直接排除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的 C 和 D 选项， C 和 D 选项是左边有加一和右边有加一。我们注意一下这道题，平时做题的时候也是如此，注意一下这两个代号 P 和 Q， 他们在这里他们是平级的关系，也就是他们是相等的，也就是说可以互换的，他们二者地位相等。那么我们来看 P 和 Q 二者在同一层，是不是就是说 PQ 在同一层， QP 也在同一层呀？那么如果说你答案选了 C， 你这个答案满足了这个选项，那么你是不是 Q 和 P 也在同一层，所以你把 PQ 互换，是不是变成了这样呀？变成了这样，是不是同样是我们题目所给的条件，你只不过左右换了一下，他们的意思是相等的，但是你的选项变成了这样，是不是同一个原因产生了不同的答案呀？也就是你 PQ 互换之后发现两个等式不是等价的，那么也就是说这个 C 选项是不对的。同理 D 选项也是如此，所以它是一个错误的选项，用排除法可以排除到 CD 这两个选项。而我们的正确选项 A 是要使用这个知识点然后得出这个结论。我们在平时考试的时候是可以随意应用这些技巧的，在做题的时候只求正确和速度，而不用要求你到底是不是使用了正确的知识点。但是我们在平时做题的时候是需要牢靠的掌握这些知识点的，在考场上才能够更有效的应用这些技巧。好，这道题就这样。